你在这看着，我去叫他们去，好吧？没找到是吧？他们走太快了。刚刚我放羊的，羊走下去估计跑到那里面，他没看着。然后那羊跑到我们院里来了，这只大肥羊，你看还在吃草呢。你把这个儿子，你把这个门啊关很严了，不让他跑掉，看着他。我现在开这个车去找他们主人过来接他，好吧？好，我是羊妈妈，咩，摸摸，咩。哎，不让我摸。你跟他玩吧，嗯，你可以学他的语言。嘴还叼根草呢。我去找找，再走。他羊走得很快的，这放羊的也太麻烦了。你说丢一只都不知道。找到了是吧？天啊，怎么这掉回来了？啊，他是放羊的是吧？嗯，那就好了。是的，是的，是他们两个。哎，好了，他叫回来就好。不然丢一只羊啊，人家一年辛苦就白辛苦了。走了，转一圈吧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哇，还有水啊，这个过瘾嘞，全是水，我去，我的鞋都湿了。哇，这里环境挺好的吧？我感觉螺丝好像松了还是什么，检查检查，我感觉车骑的可能怪怪的，那开开螺丝就掉了。这车不再建议买，买个质量好一点的。不过给我儿子玩玩也是富富有余了。大白天你玩它干啥呀？这谁把萝卜种这儿了？谁种的呀？你猜呗。你种的？我爷爷。你爷真有才哈，这萝卜种沙地了。所以这南方这个地方啊，它雨水就是充足，你看那个沙子上都能长草啊。这萝卜是不是搁那拔下来的？萝卜是在那拔的，插这儿啊。你爷准备吃的，它插这儿了。你爷说可以当景观，你看，真有才。你看这傻小子玩啥呢？这就是，这就是朕。这就是朕。你玩啥呢？玩啥？还我是你爹。你看你这被子整的，收拾收拾啊！你收拾啊！睡这个车，你折腾。是你爸爸。你看你睡这个车弄的，儿子。啊。把被子收拾一下。哦。啊。你看你这。嘿嘿嘿。我看看，傻儿子。儿子。啊。哎，我跟他说话，傻儿子。儿子。叠被子，快点好，快干活了，干活了，屋子收拾一下啊。这两天我跟儿子睡的蜗牛一号。两天我跟儿子睡的蜗牛一号。他老重复我呢。重复我。你闭嘴。安静。你闭嘴。闭嘴。要不出去转一圈。你还带着狗去的？冯乐，你跟我们去吗？你问问他愿不愿意去，你愿意去吗？愿不愿意去？我愿意。哦，好，他愿意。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，带上车上去。哎呀呀，你看，前车门啊，来，你把前车门打开试试，儿子，把后车门关上。这么爱吹溜溜，来看他上不上。打开，上。上。你上去，你上去。来，走，我来。哎呀哎呀哎呀，上去。来，上去啊。叫他来，疯了，走走走走啊，走了，玩去了，快小屁股踢脚，上去上去，好嘞好嘞，好，再见儿子啊。安全带系好。嗯，系好了。嗯，你干啥呀？嗯，啊，玩啊。你坐上车就玩游戏，下车就逗狗。富不乐呢？富不乐，搁这乐乐，富不乐，这看我这儿呢。哎，小胆儿，你看太久没坐车了哈。哎，你猜儿子，我们车会不会跳出去？能不能？这是我们的车，手就跳过去。我才可以啊！我才可以。嗯。啊！不给开门啊！你还上车坐着了，臭小子！门一不开，我怎么出去啊？坐好了，福伯乐，你也没有安全带，下次给你弄安全带是吧？上车，怎么不想接放这儿了？哎呦，你看他有两个摇的，跟那啥似的。安全带系好啊，走喽。
去逛街街，逛街街。